森老师，也谢谢这个加拿大中国妇女互助协会的平台哈。我是 Grace 啊，那我现在先分享一下我的这个，你们可以看得到我的屏幕了吗？可以看到了吗？可以。好，那么各位听众朋友，各位女性朋友，大家晚上好，我是 Grace 哈。那么很高兴有这个平台跟大家一起分享和交流理财知识啊，这个呢是按照行规呢，我先做一个声明啊，这个免责的声明，大家看一下就好了。那在讲今天的内容之前呢，我们先复习一下第一讲的内容。第一讲呢，我们就说理财计划是家庭财务规划的前提，做好了计划，我们就可以按照计划去实施。那么，其实理财呢，需要防两个最大的风险，一个就是死得太早，一个就是活得太长。那如果英年早逝了，就是家里的话呢，有养家没有保障；如果是活得太长了，又怕这个养老没有钱。所以呢，我们介绍的这个理论就是人生呢有两个阶段啊，一个退休以前，一个退休以后。理财呢是跟我们的两条线呢打交道，一条是你的财富线。一条是你的责任线，那么在退休以前呢，因为你的财富没有比你的责任多，就是你更少，你所有的不能满足你所需要的。这个时候呢，如果发生事情的话呢，家里的人会有很大的经济打击，所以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养家有保障。那么等你退休的时候，你的财富已经积累起来了，你的家庭责任已经减少为零了，小孩长大了。这个时候你是需要养老有钱花啊，所以呢，这个呢是第一季的。那么现在呢，我们就来讲怎么样做保障。所以今天的话题呢就是保险。希望呢通过今天的讲座呢，大家可以对保险有一个认识哈，更深的认识，知道说买什么样的保险是对自己最合适的，那么要买多少才可以给家人一个足够的保障啊？我会从下面几个方面来分享。第一个就是人寿保单它的分类和主要的特征，第二个就是保单的分红是怎么来的，它和股票分红一样吗？第三，保单里的现金值取出来真的不用上税吗？保单理赔时你的保证现金值去哪了？公司倒闭了，你的保单怎么办？好，那么既然讲保险呢，我们就要讲一下保险的定义哈。根据维基百科的那解释，就是它是通过缴纳一定的费用，将一个实体潜在的经济损失的风险呢，向另外一个实体的平均转嫁。就是换句话说，是一人有难，大家平摊的一个概念。是风险转嫁的机制和管理的一种方式。那么，什么是人寿保险呢？人寿保险呢，就是你和保险公司之间的一个法律的协议，你通过缴纳保费来换取保险公司的承诺，保证在受保人去世的时候呢，支付保单的面值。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又把它称为叫生命保险。其实是用命来换来的这个保障，或者叫收入保险。人没了，收入停了，家里的账单没有停。所以我们也说，保险不是给自己的，是给你爱的家人的。那么，保险的最核心的功能呢，它其实是保障，而不是投资啊。它是家庭理财规划当中不可或缺的一个风险的保障措施。它是用来保障你的未成年的孩子啊、你的配偶啊、家人的一个收入来源，让你养家有保障，这是它最核心的功能。那么要保多少呢？不是我们说去菜市场买菜啊，那我们需要一个精确的计算，因为买多了呢会损害到你的钱包，买少了呢会损害到你的家人。这里教大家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计算方法就叫 dime，就是我们英文的一毛钱的那个词儿。D 是什么呢？就是第一个字母 D 呢，就是你指你的债务和你身后的费用。
那个 I 呢，就是你的收入替代，你每个月家人所需要的收入的替代，它的年数还要考虑到通胀率的事情。第三个 M 就是你的房贷，第四个就是小孩教育的一笔费用。那么这个加起来大概就是你所需要保障的一个总数了。当然还有一些可能别的考虑，但是这个是简单的一个计算方法哈。比如说，你有车贷4万5，你如果发生事情了，家里人需要4000块钱一个月，要大概需要20年让小孩长大成人。你的房贷呢还有80万，你的小孩的教育还有还需要8万多才能让他上大学，就是不用再去贷款。那么丧葬费是2万5，整个加起来呢？就变成了是180万，所以我们对保险的需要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数目的。那你保够了吗？好，下面呢，我们来去看一下人寿保险是怎么来分类的。在教科书里呢，它按照有没有现金值，把人寿保险呢分成两大类，一个就是纯纯的保险，我们说的定期保险 （term insurance）。第二个就是有现金值的保险，也叫永久保险，英文是 permanent life insurance。在永久保险里面呢，它就包含了终身保险，就是 whole life 和通用保险 universal life。那么为了能够了解这个不同的人寿保险的种类，那我们现在看一下人寿保险的种类是怎么样演变过来的哈。早在600年前，人们就意识到，当家里的主要的这个收入者就是过早的去世了，一般他就是男性，那么就留下家里的孤儿寡母呢，因为失去了这个收入的来源呢，只能流落到街头。所以呢，希腊和罗马那时候他就成立了一个救济社会，就是一个救济方式，就是慈爱社会，以救济的方式呢来集资。埋葬死者和救济这个孤儿寡母，那么也就是一人有难，大家平摊的概念呢就形成了。在也就是在那个1706年的时候呢，英国成立一个叫友爱协会，那么就开始了最早的纯保险，我们说的定期保险。随着数学的发展进步呢，在就是18世纪50年代的时候呢，英国的一个数学家兼精算师，他叫 James Dodson，他就提出了一个概念叫储备金概念。怎么做？就是通过提高保费来作为储备金。来减少保险公司对长期保单的一个风险。那么这有个图，也就是说，因为你的保险的成本，就是保险的这个成本是越来越高，因为人年纪越大是越会贵的。那么如果我多交保费了以后呢，早期多交的这些保费呢，就可以把它储存起来，就是拿来做投资储蓄，留下来。等到以后这个保费贵的时候，你的保费不能够满足这个保额的需要的时候呢，他就用这个储备金来替你未来更贵的这个保费，就是一个替补哈。所以呢，这个呢就是一个储备金的概念。有了这个概念呢，它的弟子叫爱德华·莫尔斯，在1762年的时候呢，就成立了一个公平保险社会。那么就用这个概念呢，就有了我们。最早的终身保险，也就是说，这个是一个储备金。既然是储备金，其实就不是你的，它是作为未来更贵保费的一种替补。那么这个时候呢，保险就从纯纯的定期保险演变成了有现金价值的终身保险。那么保单的分红又是怎么来的呢？在19世纪90年代的时候呢？保险公司为了提高它的盈利和收入呢，它就通过提高保费，让这个保单持有人参与到相互保险公司的运营管理里面，来转嫁一部分的风险给这个保单持有人，那么就出现了分红的终身保险。其实它的英文名字不是叫分红，它叫 participating
life insurance 叫仓椅式终身保险。它的分红从哪来呢？它就是有一个实际的运营的情况和它一开始的假设之间的一个差异，就会出现它的分红。所以这个分红呢是没有保障的哈。这些信息呢，你可以在就是。他的客户说明的那种啊，你买保险的时候客户的一个指南里面你可以看得到。那我们举个例子哈，比如说传统的终身保险，如果你买10万，你原来每个月只要交100，可是他现在不是提高保费了吗？你现在买10万呢，你就要交120块钱。保险公司到年底结算的时候，如果他的理赔率啊、投资回报率啊和保单管理费用等等比他预期的好。那么你保费就多交了，对吗？那么保费的部分盈余，它就会以保单红利的形式再退回来给客人，这就是你的分红。也就是说，保单的分红实际上就是返回来的多交的保费。这个呢不是我说的，你可以读客户指南，在保险公司的客户指南里面，它有说明的。他说你的保费和价值是根据你对他的索赔啊、投资回报、费用支出等等那个长期的保守估计来确定。那么因为你参与了这个共承担部分的风险呢，所以你可以享有保单红利。这个红利呢是实际的运营优于它的假设以后部分的盈余。返回来给客户，或者他就说，他用假设来推测不同时期的预测结果，每一年他来做一个比较，如果超出预期，他就有盈余，这分回来就是你的保单的分红。好，那么再接下来呢，保单呢就开始从终身保险向通用保险的演变，就是从有保证的现金价值到没有保证的现金价值。上个世纪70年代，保险公司。为了营销的优势呢，他就设立了一个通用保险，我们所说的 universal life，有的人叫它万能保险，其实它就是一个通用型，它就是把保险和投资合在一起，通过让这个保单持有人自己选择投资的方式呢，把投资的风险呢就全部转嫁给了客户。它有一个特征就是。因为他投资是没有保障的，所以在你的保单里面你是看不到那个有保障的现金值表的。它的特点呢是它的投资比较灵活，你可以多可以少，但是你有个最低的值啊，这个呢就是这个通用保险。那我们把它总结一下，人寿保险分成两类，一个是定期的纯保险，人不在了做身故的赔偿，就是我们说的定期保险，那它就很便宜。还有一个呢，就是永久性的有现金值的保险。那么因为现金值呢，身故，那么它会赔偿；生前呢，你可以借钱来用。那么它又分为终身保险里面有两个，一个是不分红，一个是分红。那么不分红呢，它就是一个保险加储蓄；分红呢，就是保险加储蓄还要多交的那部分分红的钱，所以它可能就更贵。通用保险呢，就是它保险加一个投资，那投资的部分呢，就根据你自己放进去的钱，有可能多，有可能少。啊，这个呢，大家就有一个了解，就是分成两类啊。那么今天我们要主要是来讲这个定期保险和终身保险，因为通用保险比较复杂，以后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定期保险的特征，它就是作为定期的保障，它的时间的长度呢？大部分的保险公司，它就是10年、20年，然后呢，你可以续到75、80岁。但是其实好的专业的公司，它是有15年、25年、30年、35年等等的。然后呢，最高你是可以续到95岁的。它的优点呢，就是简单便宜，你可以最少的钱买到最多的保障。那么它很简单，它没有很多的那种花销，所以它是所见即所得，它都写清楚了。它比较高效灵活，就是你可以做不同长度的组合啊，就长短的组合，根据需要。那么你需要呢，就可以社保；你不需要，可以取消，不会有任何的损失。它的缺点呢，就是它没有现金值，所以你不可以借来用，活的时候不可以借来用。它适合于绝大多数的家庭，比如说你有繁重的债务负担啦，你家里是不是有很多的，比如说
你有房贷啊、车贷啊、信贷啊、学生贷款啊等等，你这些比较多的债务，或者你有一个未成年的孩子，他依赖于你的衣食住行和教育，对吧？还有呢，就是你还没有实现财务独立的这些家庭，那如果发生事情了，你的配偶的生活和家人的生活呢，它是没有保障的，所以你需要一个保障。还有最后一个就是，你想以最少的钱做最多的保障，把省下来的钱呢，来做更明智、更多收益的投资，比如说你可以拿来做养老储蓄，那么又可以从政府那拿到退税。或者呢，你拿来投小孩的教育基金呢，可以拿政府的20%的政府的补助金。你如果是拿来做免税储蓄，那你将来的增值又是全部免税，等等等等。那么要说明的一点就是说，因为我这边打了一个黄色的小星号啊，就是不是所有的定期保险它都是一样的，要选择好的理财顾问和产品，做好合理的理财计划，才能让你花小钱。办大事，把缺点变成优点。再下来我们看一下终身保险，是 whole life，它的特征呢就是终身的保障，它有分红和不分红两种。它的优点呢就是它有现金值，它是有一个保障的现金值，可以让你活的时候可以借来使用。那么它的保费呢是固定不变的。它的缺点就是。保单呢比较复杂难懂，它不会具体的写出来你的保险的成本啊，你到底多少投在多少，它是没有写，它全部混在一起。那么就是你在读保单的时候呢，它有很多的条款，就不大容易读懂啊。下面以后呢，在后面我会给大家解释。那么它的比较贵嘛，所以它的保费高，那你买到的保额就少，可能就不一定能够买到足够的保障给家人。在投资方面呢，它是增值慢，取出难，它需要一个长时间的大量的投入，你才能够看到那笔钱出来。那适用的人群呢，它主要是有遗产税务责任的人，比如说你有大笔的生意啊，你有一个庞大的家业啊，在你活着的时候你还没有传给受益人，那么死后以后，那以后会有一大笔的债务，那么这个呢可以保障你的债务责任。有些人呢，他可能会有一个终身的经济依赖，比如他有一些有智障的孩子啊，他没有办法自立，所以需要一个终身的保障。还有一个就是缺乏储蓄自立，但是他又有能力支付高保费的人。这个呢，就是他两个的一些特点哈。那我们说，其实保险的成本呢，都是消费型的。在保险定义里面，我们说过，你要转嫁风险，你都要支付费用，所以无论是定期还是终身，它都有保险成本在里面。所有的保险呢都是消费型的，风险越高，你的保费就越贵。所以呢，我们的车保险就我们的房子的保险贵，对吗？那自然你的终身保险也肯定要比定期保险要贵。那么保险的成本取决于两个因素。一个是年龄，一个是健康，就是主要的因素啊。年龄越小，身体越健康，保费就越低；年龄越大，身体不好，那么保费就会越贵。定期保险的保险成本呢，因为它简单嘛，它就直接清楚的写在保单里面了。终身保险的成本呢，它是没有具体的写清楚，它只是混在一起的，所以你并不知道是多少。那么一般来讲呢，终身保险的保费呢，会比定期保险的保费贵5到15倍，取决于你是终身付啊，还是付20年啊，付15年等等啊。那么你付多还是你有没有多付呢？那么很多人呢就会有一个问题，就是那我到底买定期好还是买终身好呢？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做一下选择题。你的选择是什么？假如说你有180万的保险，就是前面我们已经算出过你需要180万，那你觉得你的家人最需要的保障的时段是 A，孩子还小，房贷还重，责任大，没有多少存款的时候呢？还是 B，孩子已经大了，房贷没了，责任小了，退休了，有很多存款的时候，是 A 还是 B？为什么？那么你是想以少来保多呢，还是想花5到15倍的钱来做这个保障？
为什么？所以答案就是你自己的答案。那么你又是做什么选择呢？假设如果花同样的钱，万一英年早逝了，就是死得太早了，这时候孩子还小，房贷还重，责任还大，又没有多少存款，你是想买足够的保障，让孩子能够继续弹琴、学画、游泳、习武，一直到完成高等教育，也让你的配偶能够继续正常的生活呢？还是 B， 买少量的保障，让孩子放弃学琴、学画，放弃游泳、习武等等所有的课外活动，让你的配偶呢生活变得很拮据，甚至要想着要卖房卖车？为什么？按我的理解哈，如果你的选择都是 A， 说明你是一个富有责任心和爱心，并且履行誓言的理财能手。如果你的选择都是 B， 请三思而后行。每个人在结婚的时候都信誓旦旦的跟他的对方说，我要给你一生的幸福，无论生老病死，无论风雨雷电啊。可是如果你不给家人一个足够的保障，你的承诺在哪呢？好，那我们现在来讲一下传统终身保险的三个标志。一个就是它的保费是固定的，保费的英文叫 premium， 如果你要去读你的保单的话。一个是保额，它叫 death benefits， 或者是 face value， 它是固定的。还有一个现金值，现金值它是有一个最低的保证回报的现金值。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有保障的保费特征。保费它是终身固定的，它是由三部分组成。一个呢是保险的成本，一个是保单费用，还有一个呢是投资储蓄的部分。那我们知道其实保险就是你这个保险是随着时间你买的越同样的钱你买的越来越少了。到一定的岁数都是六七十岁的时候你买的就更少了。那么但是你一开始多交的这个保费呢，它就会作为储蓄拿来投资，那么它就随着时间呢在增加，你买的保险越来越少，可是你的储蓄就越来越增加，那么到100岁的时候呢，你的现金值就和你的保额等值了，也就是说那时候保险公司是没有风险，因为就是储备金就是为了防止将来你的钱不够的时候用的嘛，所以它现在等值了，它没有风险了。那么这个储蓄投资呢，就叫保单的储备金，或者是保单的现金值。你们如果仔细看一下你们的合同，在100岁的时候，你的现金值一定等于你的保额。为什么呢？它是因为有两个保单的一个原则，就是税务原则，一个就是保单的250的一个原则和规则，和一个最高税收精算储备金 MTAR 的这个准则。什么是250%的这个原则呢？就是它是一个反倾销的规则，就是税务局 CRA 啊，他就认为你的保险呢就是拿来做就是风险保，就是怕防死得太早以后的那个财务的损失啊，所以呢那保险呢不是一个投资，为了防止你把保单作为投资呢，所以他就设置了这个250%的这个规则，就是防止你把钱都放在里面让它免税去增长。那么能放多少呢？那么就有了这个 MTAR， 就是最高税收精算储备金来确定你能够放多少。那么他算好了，所以到100岁的时候两个是等值的。如果你的这个现金值超过你的保额，那你就不能够避税了，那你就可能要上税了。他就是算好了，这就是为什么说你如果是你认为你的那个保单会无限制增大的现金，这是不可能的，因为这两条原则已经告诉你，你的最多就是跟你的保额是等值的哈。好，那么这个是一个保费的一个情况。我们再来看保单里面的现金值的特征。那么保单的现金值在头1到5年内，它的现金值是为零的，因为它是为了防止你就是短期内就
去把钱取出来，或者退保，它有个惩罚性的退保费用，这是保护保险公司它的那些它的费用，保障它的不受损失。到了差不多20年的时候呢，你的现金值和你所付的保费呢就差不多持平了。现金值会随着你的时间，会随着时间增长，到100岁的时候，我们说了，你的现金值就等于保额。所以在保单里面，你会看到一个保证现金值表，叫 guaranteed cash value。如果你有保单，你可以拿出来看看，给大家一个例子哈。这个呢，就是43岁保10万，43岁保10万，这是27岁保10万。你我们看一下，再投，这是4年，投4年之内，它的 guaranteed 的这个有保证的现金是零的，这个是2年之内。那么到100岁的时候呢，你看它的保额是10万，它的现金值也是10万。这个是保额是10万，它的现金值也是10万。好，再来看一下，这个是39岁人保5万，这是刚出生的孩子保了25万，头5年也是零，大家都是零。到了20年以后，这是2500乘一个20，差不多就是这还就是差不多要5万了，这还不够，这才有2万多。这个呢，1400乘以20，差不多28000，这个呢就差不多持平了。其实这个保单里面，大家有没有发现非常有趣的现象？39岁的人家里有孩子有负担，只保了5万，可是他的小孩刚刚出生却保了25万。假设他住的家里发生事情了，这个35岁人发生事情了，这5万够家里的人继续生存吗？那么，到了100岁的时候，这个小孩的保单变成了他的现金值，因为他保20万，所以他现金值也是25万。那么这个呢是保单是保5万，所以现金值也是5万。到65岁的时候，有的人说65岁想起钱，这时候是什么时候？这就12万8，这只有2万7，真的够你退休吗？假设说你活到100岁哈，你还好好的活着。其实你的保单是已经付期到期了，因为在加拿大的这个终身保单是100岁到期的，到期你还活着，保险公司就会把这个现金值支付给你，那么这时候你就要上税了。他因为人还活着，不是给受益人嘛，所以你这个时候就可能要交税了。好，那么什么叫保单的退保金和解约金呢？这里面有个词儿叫 surrender，这就等于我们中文的屈服和放弃哈。保单的现金值就等于，就是说叫 cash surrender value，什么意思呢？如果你放弃你的受保合约，那么保险公司呢，会把这个储备金还给你，所以呢，保单的现金值又被称为退保金或者是解约金。终身保险里面它有现金值加上保险，是一个二合一的产品。但是呢，现金值是人活着的时候用的，借来用的；保额是身后留给你受益人用的。你不会拿到两个东西，也就是说，现金价值是保单里的替代性福利，不是额外的福利，因为那就是保单的储备金，是保险公司的钱，不是你的钱。那么从如果你有钱了，就是怎么样吧？你后来保险里面不是就有现金值了吗？那么怎么取？怎么拿这个钱呢？有3种方法可以拿钱，一个就是放弃保单 （surrender），我不要受保了，我把现金拿出来。第二个呢，就是保单的借贷，就是我把保单给我的保险公司，我从里面把钱借出来用。第三种呢，就是保单抵押，我抵押给别人拿钱来用。我们具体看一下这3种方法。保单起钱真的不用上税吗？我们说过，如果你放弃保单，你取出全部的现金，如果它有增值的话呢，你是需要缴税的。那么，因为保费是你的本金，是就税后的钱那部分不用上税，但是超出你的本金的部分，那你是需要上税的。第二个方法是保单借贷，保单借贷你最多你只能拿到它90%你的现金值。而且呢，你还需要以复利来还它的利息，现金值的增值部分仍然需要上税。这个大家会觉得说，哎，不可能啊，我的
合同里面就是说，我就很，我的经纪告诉我啊，我从保单里面借出来，我还利息了，我不用上税，不是这样子哈。最近曾经有过一个案件，2015年的时候呢，一个保单持有人呢，他从他的两个终身保险里面取钱，就是借钱做 policy loan 保单借贷，把钱取出来花。他以为因为他还利息肯定是不用上税的了嘛。可是到年底的时候，保险公司却给了他两张，因为是两个保单，给了他两张 T5 表，就是你要上税，因为有增值嘛，他就不服了，他说我要去打官司，所以他就去上诉了。可是上诉的时候呢，他没有成功，他失败了。为什么？因为税务局说，只要你是借贷动过你的钱，就认为是你已经把保单处置过了，任何你的增长部分，你都要上税。所以呢，并不是说保单借贷是不上税，不上税是因为你就没有增值，还是你的保费的本金，增值的部分你一定要上税。那么如果借出来这个保单的数量超过了，因为它还有利息嘛，超过你的现金值以后呢，你是需要还回，偿还回去的。如果不偿还回去，或者不继续交纳保费，你的保单是会失效的。第三种方法呢，就是做保单抵押。你找一个第三方愿意做抵押的第三方，就像我们抵押房子一样的，我们抵押给他来拿钱出来。那么这个第三方要其实还蛮难找的，就是要看谁愿意给你做抵押。那么一般你拿出来钱呢，就比90%还要少了，可能只有70-80%，甚至60-70%。你可以不还，但是这个第三方会成为你保单的第一受益人，如果你不还回去的话。那么我说的这些信息，你们都可以在保险公司的客户指南里面可以看得到。比如说，他说趴就是我们的分红保单的，你要获得贷款呢，你最多只能拿到90%你的现金，贷款需要付利息，你没不付利息的话，他就会利滚利算在你的贷款本金里面。如果贷款的额度超过你的这个现金值，那么保单呢会被终止。所以他特别说了一句话。借贷不适合于所有的人，请向你的顾问去咨询啊。还有呢，就是这也说到是说，保单贷款或者是保单提款，在税法上是被视为出售处置的，所以你交易当中的所有或者部分款项是需要报税，也就是说，如果有增值的那部分呢，是需要报税的，并不是说我做保单借贷就不用上税啊。加拿大人寿和健康保险协会在人寿保险指南里面也解释说，你可以从保单现金值借钱出来，会有利息，你可以连本带利还回去，或者从理赔保额中扣除。如果你的保单受益人是不可更改的，你拿钱的时候还得经过他的同意。你保单的现金贷款呢？是需要全部或者部分上税的，这也是告诉你，就算你贷款也要上税。保单理赔的时候，现金值去哪了呢？加拿大这个就是人寿和健康保险协会人寿指南中说，你作为储备金的这个现金值，你是可以从保单里借出来用的，或者是说放弃保单拿出来，但是这一部分现金值。不会加到理赔的保额中，也就是说，你人不在的时候，保险公司只是赔你的保额，不会赔这部分现金值，因为这部分现金值，我们前面说过的，叫保单的储备金，是保险公司的储备金，不是你的。好，我们下面来介绍一下保单里的分红和公司的分红是一样的吗？两个是完全不一样的。保单分红不是股票分红，保单的分红是以红利形式返还的多交的保费，股票分红呢是公司盈利后分配给股东的红利，所以两个是不一样的。保单的分红利呢，也不是，也不等于它的回报率，所以呢，如果他告诉你，这个保险公司告诉你说啊，我们今年的分红率是8%，它不是一个真正的回报，不是说哎，我有100块钱，我可以拿到8%的回报，这个不是的。但是股票的，如果是
你买的是股票，公司的股票，它是有8%的回报，那你100块钱是可以拿到8块钱的回报，所以这两个是不一样的。那么这个呢，就说明我们的分红是没有保障的。你的买保险的时候，代理给你那个演示单 illustration 的数据呢，都是一个假设，是没有保障的啊。那么这个呢，就是在用户指南里面，他就告诉你，分红这个比例跟收益并不以收益完全一致，它也不代表你的保单的增长率，就是告诉你它不是一个真正的回报。那么现在我们再来看一下终身保单里面这个分红怎么来使用，它有四个方法。第一个就是购买额外付清的终身保险，那么绝大部分的保单呢都是做了这个选择，叫 paid up additional，就是这个选择就在你就可以增加你的保费，也可以增加你的这个现金值。第二个呢，就是你可以把它留在保单里面赚取一个延税的利息，因为只要不拿出来，它在里面已经算好了，它不会让你超过那个它税务允许的额度，可以赚取利息，等你拿出来的时候再上税。第三个呢，就是你也可以说，哎，我退回来了，你不要退给我，我拿去付我的保费，可以吗？可以的。但是这个呢，就是因为它没有保障嘛，所以你的保费也就不一定有保障，有可能，但你的保单会失效。第四个呢，就是你可以直接取出来，把分红的现金直接取回来。好，那么我们来做一个有趣的游戏哈。听了这么多，大家有点很 boring 哈。那我们看一个有趣的投资合同。假设这个投资合同告诉你说，哎，你虽然你每年或者每个月都往里面存钱，但是在头1到5年之内，你的账户的结余都是零。那么我会给你大概1%的这个回报的利息。如果你需要用钱的时候呢，你要做借。那么我要按复利收取利息，这个利息到时候我再告诉你。你这个拿钱呢，也可能一下拿不出来，要等6个月，有可能要等到6个月啊。假如你人不在呢，这个钱呢就归了这个投资机构。如果有这样一个投资合同，请问大家，你会签字吗？从前面我分享的信息，你们大家应该知道我指的是什么。啊，你会把钱做这样的投资吗？如果你发现你的钱做了这样的投资，你会改变吗？可是你知道吗？有400万亿的钱都投资在这样的合同里面。好，那么这个是关于保单和的特征和它的种类。现在我们来看一下，如果保险公司破产了，你怎么办？这个呢，大家不用担心哈。加拿大有一个机构叫 Assurance，这是我把它的网址放在这给大家。它是一个保单持有人的保障机构，成立于1991年，是由行业建立和资助的一个独立的非营利组织。它就是用来保护加拿大的投保人，怕他们的保险公司倒闭的。如果你是加拿大的公民或者加拿大居民，你就买了他这个机构的成员的公司的这些保险产品呢，你就会受到他的保护，你不需要向他申请，因为都是他成员，他知道谁破产了和不破产了，就是你不需要向他提出保护和索赔。那么联邦政府、省和地区的监管机构都要求加拿大的每家保险公司，就是人寿保险公司，都要成为他的成员。这也告诉大家，你以后买保险的时候，你可以到这个网站去看一看这家公司的名单有没有在这个受这个保障机构的名单里面。那么以后万一公司倒闭了，你才有保障哈。虽然说是要求，但是也有一些公司可能不在上面哈。那么它破产能保多少呢？在加拿大的人寿与健康协会里面，他就说这是受保利率，你的保单的保额如果是20万以下，它是100%的保你的额度的；如果是20万以上呢，它是保你85%的保额。保单里面的现金值在6万以下也是100%受保的，6万以上呢也是保85%。
如果是投资积累的值呢，它最多只保到10万。这个有网站，大家可以到上面去查一下，如果想了解更多的话啊。好，我们可以来做一个总结复习了。我们复习啊，保险的种类和它的演变哈。最早我们就是很简单的、纯纯的定期的保险，然后呢，我们就过渡到了终身保险，就是一个保险加储蓄，然后呢，又出现了分红，就是保险加储蓄加分红。这个是分红是没有保障的，是完全保险公司决定的。再后来呢，又出现了一个通用保险，就是 Universal Life，投资加保险，投资，对，投资加保险，投资是可以自己选择决定的，但是它没有保障。那么这个保单呢，也从简单复杂到更复杂，所以要读懂这个保险的保单，还是一个蛮有挑战性的事哈。好，那我们总的复习一下，保险按照有没有现金的价值，就分为定期和永久保险两大类。保单的分红呢，是来自假设和实际运营的差异，分红是没有保障的啊。保单分红不等于股东分红，保单的分红率也不等于投资的回报率。保单的现金值也不是你想取就取的，你短期取钱它会有一个退保的费用。如果你从保单里面取钱，你是要做借贷，那么增值部分你是需要交税的。如果借贷超过你的那个，如果你不还，它保单可能超过你的现金值后，它可能会失效。保单现金值是保单的储备金，它是归属于保险公司的。所以你在理赔的时候，你的受益人是拿不到这笔钱的。保险公司倒闭了呢，你也不用担心，有一个 assurance 的这个保障机构可以为你保驾护航。好，那么我们最后呢，以一个就是一个引语来结束我们今天的分享哈。美国的托马斯·索维尔在他《这才是经济学的思维方式》里面说过一句话，说。一些观念被人们相信，是因为它本身就是可被证明的事实，而另一些观念被人们相信，只是因为人们被这些观念反复的洗脑了而已。最终，洗脑代替了证据，让人们普遍接受了这些事实。好，学会理财，做明智决定，让钱为你服务，未雨绸缪，让理财成为一种习惯。感谢大家来参加我们今天的女性家庭理财讲座之二，人寿保险的分类和特征。我们会赠送一个电子版的理财手册给大家，给参加今天讲座的朋友，请联系我和我的同事向我们免费索取，这是我们的联系方式。好了，我的分享今天就到这，谢谢大家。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向我提问，谢谢。